本音频由东方神剑号制作，第955章联合执法。我，这城管语塞，他一眼瞥见大厅里摆的桌子，然后叫嚣道：“我看你们摆的桌子合不合规矩，有没有乱摆乱放？”叶浩轩几个人感觉到奇葩年年有，今年特别多。叶浩轩没好气地说：“店是我开的，我乱摆乱放跟你有关系吗？再说，怎么样摆才能不算是乱摆乱放？”我，城管语塞，他手一挥道：“这你们就不用管了，我们做事都有我们自己的规矩。你们那边的消防不合乎规矩，去看一看。”一名消防的向安全通道那边一指道：“你们几个去厨房看看，看看卫生合格不？还有，你去看看有没有国家保护动物，你去看看他们有没有偷税漏税。”于江趾高气昂地向着自己带来的那群人指挥来指挥去的。这一群人的部门是五花八门的，算下至少有五六个部门来，他们就是来找刺的。就算是在合乎规矩，他们也能从鸡蛋里面挑出骨头来。每个部门抓几个问题，那生意真的不用做了。已经有客人开始皱眉了，脸上的不满流露无遗。你叫于江是吧？你老子是药监的。叶浩轩道：“不错，我就是。怎么，后悔了？”于江得意洋洋地附着手，在叶浩轩跟前转一圈，然后恶狠狠地说：“晚了。你们既然穿上了这身皮，那就要明白自己的职责。现在国家的政策你也知道，你这样做对得起党和人民吗？”叶浩轩一脸严肃地说：“我现在坐在这位子上，穿上这身皮了，我想怎么做就怎么做，别跟我扯法律，也别把我当成公务人员，你就把我当成流氓。你见过流氓什么时候讲道理了？”于江嚣张地说：“对，对付流氓，就要用对付流氓的手段。”叶浩轩突然走上前，一耳光抽了出去。许久不打人耳光的叶浩轩，今天接连打了两个人，心中那酸爽，真的无法形容。他这一巴掌，丝毫不容情。一巴掌下去，一声清亮的耳光带着一道血溅从于江嘴里飙了出来。于江一声惨叫，他只觉得叶浩轩这一把掌把他的左脸都抽飞了，他整个人被抽出去好几米远，落地的时候他已经感觉不到自己的左脸的存在了。当然这还是叶浩轩手下留情的后果，否则的话叶浩轩运足浩然真气，这一巴掌能把他的半边脑袋给抽飞了。你怎么打人？留在一边的几名城管一声沉喝，上前就要撕扯叶浩轩的衣服把他制服。要说打架，对于城管来说是家常便饭，这几个人的战斗力比一般的地痞流氓强多了，但是他们没有碰到叶浩轩的衣角，就被叶浩轩几拳几脚纷纷给揍趴下了。一见到这边打架了，在大厅里用餐的客人开始慌了，薛听雨连忙走上前微笑道：“各位不要怕，这几个地痞流氓是来找茬的，今天晚上所有消费二折，希望不要因为这件事影响到你们的心情。”听到薛听雨发话，众人的眼不自上主的一亮：“两折啊，那可是能省下不少的钱啊。”能享受优惠还能看热闹，上哪儿去找这么实惠的地方吃饭去？所以骚动的大厅渐渐地安静了下来，大多数人该吃吃该喝喝，但是他们一边吃一边眼睛向这边瞄。你怎么可以打我？我们是公务人员，你们是在耍流氓，你们这是犯法的。于江被抽的说话漏风，他扯着怪异的腔调向叶浩轩抗议。
滚！我给你讲道理的时候，你给老子耍流氓。我给你耍流氓的时候，你给老子讲道理。没见过你这种人渣。叶浩轩说，这又恨恨的一脚把他踹翻在地上。于哥，查出来了，这里的问题多得很啊。他们的厨房抹布采用的不是国际标准，而且厨师不健康。几个卫生部的率先跑了出来。你告诉我，怎么样的抹布才是国际标准？还有，我们的厨师都持有健康证上岗，他们哪里不健康了？薛听雨有些生气地说，这些人渣们也太能找茬了吧。国际标准就是国际标准，哪来这么多废话？你用的抹布不达标，上面有多少细菌你知道吗？还有，你们的有几个厨师常那么胖，身体肯定有隐性疾病，健康证又怎么样？现在什么证办不来？一个卫生部的反驳道。还有啊，你们那里有好多违规的食材，有很多国家一级二级保护动物，你们的问题不小啊。另外一个人走过来道，这里用来作为食材的动物都是人工饲养的，这人看一眼就看出来是野生的。对于他的火眼金睛，叶浩轩感觉到很佩服。消防不合格，关了吧。消防的人也回来了。不一会儿，这些精英公务员们在这里找出了几十个问题，每个部门都开出罚单，要养生膳房勒令整改。你是哪个部门的？薛听雨指这一个人问。没长眼睛啊，这上面写着卫生局的。那人扯着胸前挂的胸牌道。好，你呢？薛听雨又向另外一人问。畜牧局的。你们这里非法食用野生国家保护动物，谁是负责人？跟我们走一趟。另外一个人问。袁鑫。薛听雨问清楚了所有人的部门之后，叫了一声。薛总，我在呢。袁鑫走了过来。你去3楼408的包厢去，把那几个包厢的重要客人都叫过来，就说是我叫他们过来的。薛听雨吩咐道。好的。袁鑫点点头，走上楼去。326包厢正是卫生部的几个人聚会喝酒。袁鑫敲了敲门走了进去。谁让你进来的？有事吗？一名50多岁的中年人皱眉道。袁鑫进来的太突然了，打搅了他们的雅兴。几位，薛总在1楼有点事找各位，不打扰你们吧。袁鑫淡淡的笑道。不，不打扰，不打扰，薛总有吩咐我当然尽快去。说话的中年人神色变了变，他连忙陪笑道。那就好，请尽快。袁鑫说着转身离开。几位，失陪一下。中年人抹了一把脑门上的汗，匆匆地向门外走去。留在包厢里的人感觉有些丈二的和尚摸不着头脑，这个是经卫生局的二把手，那薛总是谁？怎么一听说薛总，这位领导就这么慌张？在楼下，几个卫生部的人嚷嚷着要把相关负责人带走，有一个卫生部的甚至要拿绳子绑人。薛总，薛总，我来了，有什么吩咐吗？卫生局的二把手气欲喘喘的一路小跑奔了过来。他原本并不算低的身材，在薛听雨娇小的身形下却显得矮了一截。这位卫生局的二把手有些背景，也算是圈子里的老一辈人了，所以他认识薛听雨。这是你们的人。薛听雨向一边的几个人一指道。是，是的。你们是哪个部门的？现在下班时间，来这里干什么？二把手也不是傻子，
一看到自己的手下穿制服，就隐约地感觉到了事情的不妙。当这位卫生局的二把手赶过来的时候，几个卫生部的人心中一突，冷汗瞬间顺着制服淌了下来，他们心中一震，情之要坏。他们也不是傻子，看到他们的二把手矮人一截的情形，就知道今天踢上铁板了。执法。为首的一个人战战兢兢地说。执什么法？说清楚一点。中年人大喝。那几个人吓了一大跳，双腿不自由主地颤抖了起来。包局长，我来说吧，这几个人来我们养生膳房，说我们的抹布不符合国际标准，说我们的厨师长得胖，要罚款。我请问，什么样的抹布才是国际标准？厨师长得胖就要罚款，这规矩是谁定下来的？一边的薛听雨冷冷地说。包姓局长脑门上的冷汗瞬间淌了下来，他知道这几个有眼不识泰山的家伙肯定是受人指使来找麻烦来的。他是卫生局的人，他对自己的部门那次弯弯道道再清楚不过了，只要说是来检查，十有八九都能检查出来问题。但是特妈的，你们想死可别拉上老子啊，这可是薛家的千金，他在这里为别人打工，且不说薛听雨的身份怎么怎么样，单是养生膳房在这短时间内名动京城，就说明了这家餐厅后台很硬。再说了，连薛家的千金都要甘心为别人打工，那这家店幕后的老板到底是何方神圣啊？如果不是要顾及形象，包局长现在早就已经破口大骂了。这些不知道死活的东西，你们想死可别拉上自己。他大喝道，怎么回事？说。局长，我们错了。我们是误信别人的举报才来的。我们马上滚。马上滚。几个人身子一颤，忙不迭地低头向薛听雨和叶浩轩道歉。滚。工作证给我交出来。回头全部卷铺盖走人。包局长大怒。局长，我们不敢了。你放过我们这次吧。这几个人傻眼了。这一次局长是震怒了。直接二话不说就开除了。现在混个小公务员容易吗？他们现在后悔得恨不得抽自己几个巴掌。